拿大最高法院推翻了1993年的禁令，批准医生可以帮助极严重和无法治愈病症患者安乐死。约旦军方大举空袭叙利亚的伊斯兰国据点，炸毁对方多个培训中心和军火库。麦克劳德退选安省保守党党魁。安省进步保守党党魁选举再由候选人退出，代表渥太华一个选区的保守党省议员麦克劳德连同被视为是大热门的埃里奥特召开记者会，麦克劳德正式宣布退选，转而支持埃里奥特竞逐党魁。埃里奥特感谢麦克劳德的支持，麦克劳德说，在前联邦外交部长贝尔德辞去内阁职务，并且宣布会辞去代表渥太华选区的国会议员，以及原先竞逐安省保守党党魁的费迪里宣布退选，转而支持埃里奥特之后，考虑过自己的选择，对于是否会转战联邦政坛，在贝尔德的选区竞逐国会议员，麦克劳德在记者会上说，认为埃里奥特会是一位优秀的省长，所以他在未来三个月要致力为埃里奥特争取成为党魁。麦克劳德在今早发出的声明中就说，会在未来数星期决定是否竞逐国会议员。随着麦克劳德退选，安省进步保守党党魁选举止于三名候选人，其中前联邦财政部长费莱厄迪的遗孀埃利奥特被视为大热门。保守党定于五月选出新党魁，接替在去年六月保守党再次在省选中落败之后辞职的胡达克。加拿大最高法院批准医生协助安乐死。加拿大最高法院推翻了1993年的禁令，批准医生可以帮助极严重和无法治愈病症患者安乐死。加拿大最高法院的法官们做出了一致决定，认为旧的法规损害了加拿大人的权利。一个民权组织代表两名患有痛苦且慢性恶化无法治愈疾病的女子提出了这一上诉，两人在最高法裁决前已经死亡。加拿大政府将需要在一年内重新修改安乐死的法律，如果届时没有修订，该法规也将被废止。目前在几个欧洲国家和美洲的几个州里，安乐死是合法的，但在加拿大，医生协助自杀仍属非法，违者最高可判入狱14年徒刑。加拿大最高法院的裁决书指出，1993年禁止安乐死的法律违反了宪法保障国民生命、自由和安全的精神。最高法院的裁决虽然没有限定安乐死对象必须是患有绝症，但限制医生协助的安乐死对象必须是患上无法治愈、导致持久的和无法忍受的痛苦病症的成年人。兼职工作大增，一月份全国失业率回落至6.6%。加拿大统计局公布，全国上月净职位增长35400个，失业率回落至6.6%。统计局说，全国在今年一月失去11800个全职职位，但跌幅被兼职职位增加47200个完全抵消。统计局的数据显示，自然资源部门在国际油价暴跌之际，上月失去8800个职位。至于专业、科学和技术服务的职位，就增加22400个。全国上月的雇员职位减少5700个，而自雇人士就增加41100人。在截至今年一月的12个月，全国合共增加127600个职位，包括107800个全职和19900个兼职的职位。安省上月的失业率是6.9%，比前一个月下跌0.1%。涉巨蟒缠臂男童案，新省宠物店主被捕。新布伦瑞克省坎贝尔顿巨蟒缠臂男童案涉案的宠物店主周四在魁省被捕。爬虫类海洋宠物店店主周四被新省骑警逮捕，警员法拉赫证实这个消息，不过他说警方尚未提出指控，调查仍在继续。通常来说，在发出指控前或释放前，个人可被扣押的最长时间是24小时。骑警周四并未透露被捕者的姓名，但律师麦奇姆证实，该名在蒙特利尔地区被捕的男子是他的当事人塞瓦，正是巨蟒逃脱宠物店的业主。
2013年8月5号，6岁的康纳巴特与4岁弟弟诺厄巴特被从宠物店逃脱的一条非洲大蟒缠毙。该宠物店与这对兄弟居住的屋子在同一建筑内。该省自然资源厅官员指出，该宠物店是无牌动物园和宠物店。约旦军方大举空袭伊斯兰国据点。伊斯兰国武装公开约旦机师被杀片段2天后，约旦军方大举空袭叙利亚的伊斯兰国据点，炸毁对方多个培训中心和军火库。约旦皇家空军一架又一架战斗机周四由基地出发，空袭伊斯兰国在叙利亚的培训中心和军火库。军方称任务成功，击中全部目标，又称这仅是第一轮攻势，行动会持续至敌人被歼灭为止。虽然军方拒绝透露详情，但美国指约旦进行了15至24次空袭，比数个月以来每天2到4次多数倍。分析指出，约旦之前不愿对伊斯兰国采取更猛烈攻势，是担心国内的极端伊斯兰组织反对。但随着空军机师卡塞斯贝被伊斯兰国烧死，这些忧虑已经一扫而空，枪口可以一致对外，为卡塞斯贝报仇。而美国的民主共和两党也呼吁政府尽快向约旦提供更多军事援助，白宫官员就暗示短期内会批出军援。乌克兰危机，法德领导人将与普京会谈。法国总统奥朗德和德国总理默克尔周五将与俄罗斯总统普京在莫斯科举行会谈，试图结束乌克兰东部正在升级的冲突。此前，奥朗德和默克尔访问乌克兰首都基辅，提出了新的和平方案。同样在基辅访问的美国国务卿克里则警告莫斯科必须从乌克兰撤出武器和战斗人员。乌克兰军队与反叛武装在东部顿涅茨克州关键城镇德巴尔切夫激烈交火，当地居民被迫躲到地下。俄国被指责为支持莫斯科的叛军，提供武器，俄国否认这一指称。乌克兰和西方还称，俄国军队在顿涅茨克和卢甘斯克地区与叛军并肩作战，这也遭到莫斯科否认。联合国说，去年4月以来，乌克兰东部发生的冲突已经造成将近5400人丧生。去年9月，在白俄罗斯明斯克签署的停火协议早已支离破碎。美国副总统拜登将与欧盟高级官员在慕尼黑召开年度例行多边安全会议，乌克兰问题料成为重要议题。美国国务卿克里在基辅表示，美国想要一个外交解决方式，但是不会对俄国的侵略视而不见。支持俄国的乌克兰叛军最近几周发起大举进攻，该国东部冲突升级，叛军在德巴尔切夫周围山上盘踞包围，乌克兰政府军防守。当地周五因平民救灾而宣布暂时停火。乌克兰军队恳求美国提供更好的武器，以应付叛军。华盛顿正在考虑，这使得欧洲担心冲突升级，影响最新的和平方案。法国总统奥朗德、德国总理默克尔将在莫斯科当地时间周五下午5点与俄国总统普京会面。两位领导人前一天与乌克兰总统波罗申科详细研究新和平方案，并未发布任何相关细节。欧洲多处下大雪，影响交通。欧洲多国受到暴雪侵袭，交通严重受阻。其中，意大利北部及中部持续下大雪，四周都堆满积雪，部分地区交通严重受阻，学校停课。东北部的水都威尼斯不停下雪，当地同时受潮涨及低压级等影响，著名旅游景点圣马可广场水浸，居民要涉水而行。气象部门预计水位会持续上升，星期四更会上涨至超过1.1米，高水位持续至周末才会逐步减退。瑞典北部城市吕勒奥遭受近半世纪以来最严重的暴雪侵袭，本月初3日内累积降雪量超过110厘米，居民忙于清理屋顶及路上的积雪，当地气象部门向多个地区发出暴雪警告。